今天来到文化艺术市集，而且这里好漂亮哦！绕圈圈看，这里很多有的没的。它一开始进来都很多不同的小的店。走去逛逛看喽。我们来看第一家，这家感觉好像是咖啡厅，好可爱哦！有好多明信片呢。那一家是什么？去看一下。这还可以拍照哎，超可爱的。这些超可爱的，多少钱啊？490，好可爱！而且它后面我好喜欢哦。公姑啊！还有吗？还有奶吗？对啊，有奶奶，我刚刚看到。伽马赛克。好喜欢这文创东西哦！真的。你看这个好可爱，好可爱。我真的好喜欢。好烦哦。哇！可爱的。那个乳牛超可爱的。这里好多的，这个15块，这好可爱啊！我想要买这个，再买一支抽烟的，好可爱，好天啊！还有一个腊肠的，买的是个，它那个贴纸好好看哦，65块，哇，它的背背也好漂亮啊！天啊，好喜欢这个，这个好美哦！天啊，咪咪，你看这一个，超可爱的，好喜欢这一个，这个890，店才20块一张，这好可爱哦，好帅，这个很好看，啊，这个好好笑哦，啊，可爱，哇，这里好美，好喜欢那一个哦，那这是老虎吗？走，我们去逛逛，哇！那个窑烤哦，窑烤，好赞哦，好可爱哦。食物是有点贵啦，但是没办法，观光区。你看它有这个哎，好可爱哦，可以画这个哎，160，然后400块跟1800，不同的东西可以 DIY 哎。160是这个，然后这是60块的，然后还有大只一点的是260，哇，好可爱哦！天啊，这边还有厕所，哇，天啊，可爱死了这里，哇，然后这是制作蜡烛哎。每一个人3000泰铢哎，那另外一种是 DIY 蜡烛，它就蜡烛与造型的顶部，它装饰干燥花而已啦，然后15到20分钟，每一个人350泰铢。哇，这里的东西真的超美的，这里完全就是艺术创作者的天堂哎，他们真的是好棒哦，每个创作。这是他们的那个冰棒，然后里面它可以放很多不同的饮料，有可乐啊，然后反正都是色素类的东西，然后放在里面，然后等等它就变成冰棒，超酷的。天哪，真的好饿哦！超美的这个，我刚刚在这里看到好多人在那边拍照，这应该是一个拍照的一个景点。超可爱的，而且它还可以用扭蛋机买饲料。你有要喂鸡蛋吗？看起来好可怜，好好笑哦。他们已经搬吃了。投这个洞吗？是吧？是啊。对啊，对吧？对吧？
好像是，然后短，这样吗？可以有吗？有。火鸡哦，来，那个湿湿的。哎呦，我帮你开。哎呦，湿湿的了。哎呦，好喽，鸡鸡，吃棒棒。好可爱哦！天啊！ Hello, my friend， 东山有一山。嘎嘎嘎嘎，其实这样根本就不好喂啊。它吃我，它吃我。哎，他为什么不低头吃啊？因为他们以为你会这样喂它吧，我猜。我怕他啄我。我也很害怕啊，想喂又害怕被啄。哇，这个也太漂亮了吧！好喜欢哦，好瘦，比哈哈镜，比哈哈镜还瘦哎！看到那一间的镜子，这完全是美肌过头了，对，好可怕，吓死我了！有点过分。这里好像大家也会常会拍拍照景点，耶！吗？不知道可不可以吃哎？它是可以吃的吗？他搞得我都不知道他到底是中式饼还是正餐厅。我们点了一个猪肉鸡蛋面汤的，然后再点一个牛肉汤小的，然后再点了一杯可乐。好的，几张。好嫩哦，它的肉肉。它有加辣哎，你想要把它拌开吗？好。然后猪肉片蛮厚的，其实。他们好喜欢加那种生菜哦，蛮好吃的耶。它的汤头调味刚刚好，鸡蛋面。我刚本来以为那个辣椒打开会很辣，没有，味道刚刚好，它辣是舒服的。好好吃哦，这样大猪肉超嫩。猪肉很有味道哎，牛肉一样有丸子，应该是牛的，然后它的肉是很大块哎，哇，好厚哦，看起来好滑嫩哦，天哪，看起来好好吃哦，好粉嫩，好粉嫩，好美，好嫩哦，牙齿咬着肉的时候好舒服，完全不用出力，喝它汤。牛肉汤的汤偏比较甜一点，跟猪肉的不太一样。它牛肉真的好好吃。吃完了，今天可以来吃，还不错。我觉得这里的艺术市集跟其他市集有最大的不同是，这里真的比较注重 DIY 跟独创性耶，而且每一家的商品都不一样。这里完全是手创者的天堂哎，我真是要感动死了！有一个可以发挥自己小天地，然后不受限制那种感觉，真好感动。对哦，超可爱的，大象好可爱。790，这个大象很好看，这个好漂亮啊！这个，那还可以打灯，一朵云，小鱿鱼，好想吃哦。这叫什么葫芦吗？葫芦，超大根葫芦啦，好可爱哦 ！DIY 的冰哦，好可爱啊！咪咪借我过，谢谢。饿了可以自取香蕉。小菜菜，好好吃哦。柠檬红茶60块。不知道为什么用碗装，而且碗超重的。苦洋瓦是苦洋瓦，上面还有花瓣呢，好美哦。哦，它的茶是苦的哦。柠檬茶。
特别，好特别的茶叶。又要咳嗽，又要咳嗽了。下一道菜来，下一道菜来。这个是猪肉加蛋蛋的饭饭，这寿司不知道是什么，你要试试看。我本来是点米线，不知道为什么给我饭。然后这个是牛肉的青咖喱，漂亮的这个，它牛肉是有熟还没熟？我不知道，但是看起来很赞啊。它的酱料好香哦。哎，这酱料我没有吃过哎，好好吃哦。这个我们去那个都会有那个。没有，这跟你吃的那个不一样。它的辣椒很像台湾的四季那什么豆瓣酱，豆瓣酱的那个味道，然后偏咸，但很吃起来很香。哎，它已经煎到有点恰恰起来那种感觉。青咖喱牛肉，好美啊！它的牛肉超粉的，不知道味道怎样。它牛肉跟刚刚我们吃的那个牛肉面异曲同工之妙，对，好好吃哦，好软烂哦，怎么讲？而且它的青咖喱不辣，还蛮好吃的耶，这好适合配饭哦。这牛肉好好吃哦，哎呀，超大个茄子，好香啊，好苦啊，好好吃哦，大人的味道。青咖喱配饭饭。好好吃哦，好好吃！那青咖喱可以点啊，好好吃哦！天啊，因为它那个沙漏腰鼠都这样。是不是？它那个炸猪肉真的超好吃，它人家恰起来。他们没有，因为是观光景点，真的。